那礼拜一起，哦，就是单双号分流的限制就没有，就每一天哦，不管你是单号或双号，你都可以去购买。为了让民众购买家用快筛更方便，指挥中心决定13号起取消单双号分流限制，而11号新增本土病例79,598人，死亡个案211例。虽然疫情仍未趋缓，但大家都关心接下来入境检疫何时才能放宽。指挥中心表示，只要是航班抵达台湾6月15号0点开始，在入境人数总量管制前提下，改为3天居家检疫跟4天自主防疫。取消原本的7天自主健康管理，那前面那个3天是不行外出的，好，那你要需要外出，可能要跟卫生局或特殊的情况来联系，那才可以。那如果后面的4天就有2日内的家用抗原快筛阴性的结果，你可以外出工作或采买生活的必需品。那外出的时候，请全程戴口罩，那保持社交距离。虽然同步放宽边境检疫措施，但国内确诊数降不下来，尤其原乡地区幅员辽阔，在补充防疫物资或后续就医都很困难。宜兰县政府为了照顾原乡民众，13号开始实施原乡地区防疫升级计划。是我们大同公所跟南澳乡公所，以及我们全县的一个16个文化健康站，我们提供快筛试剂。不只提供快筛试剂，宜兰县原乡低收、中低收入户或社福中心服务在案的脆弱家庭确诊者，如果生活不便，也可凭着确诊通知简讯，向16个文件站申请物资包。原乡防疫升级，帮助族人一起渡过难关。原新闻漏报歇虎已故，台北市宜兰市采访报道。